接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要有欲知佛境界，当尽其意入虚空，远离妄想即入去，令心所向皆无奈呀。假使有人发心想要知道知道佛的境界是什么境界，你要有这个愿望，有这个需求，那你先把你意念呢把它清净了，当尽其意，净到什么程度，像虚空一样远离妄想及住去，妄想杂念都没有了。这时候这闻而相就是求，才能达到无奈了，令心所向即无奈。因为这个缘故，是故佛子应善听，我以少品明佛境，是吧？你们应当入理的呀，好好的听，我以很少的比喻加比方来说，明呢就说明了，显明佛的境界是什么境界，和佛的功德实力的功德不可量不可言说的。那么为了令众生啊开悟，为悟众生，为了令众生也明白也领了也能进入，所以我寥寥地说一说。导师所现于身业语业心业住境界，佛的身口意的境界相，乃至卷法轮怒涅槃一切善根，我现在嘛跟大家寥说一说。譬如世界初难力，非一因缘而可成，无量方便助因缘，成此三千大千界，如来出现已入世，无量功德乃得成，刹尘心念尚可知啊，实力的声音莫能扯。如来的出现世间，因为咱这篇就如来出现篇嘛，不是偶然的，也不是少因缘少福德少功德能够出现的，是无量的功德那者成就如来出现在人间呢，出现在三界啊，来利益众生啊。刹尘心念尚可知，实力的身念莫能扯。众生的心念，就咱们自己吧，一天想了好多念头，就一个众生入世，无量众生，他那心念呢，活着我们都能知道，他想什么，这个时间想什么，应该是想，尚可知，
佛修阴历的时候，修时历是无所谓，修佛的功的时候，修行的阴，修阴的所能成就的莫能彻，拿这个众生的心念尚可知，但是佛修阴的时候莫能彻，彻都不到的，这叫莫能彻。譬若结出云住于结出啊，在这个世界还没有成的以前，那时候下大雨，住呢不是像我们以前每天看那下那小雨，那不叫住，住是那雨量很大，不是点滴的啊，就从天上我就灌水一样的，云了住雨，而起四种大风轮，这咱们前头都讲过了啊，四种大风轮啊。菩萨的善根，菩萨众生的善根，菩萨力，成此三千各难众，知道三千大千世界怎么成的吗？那是众生的善根加菩萨的修度的力量啊，成此的三千大千世界的。那结出的云柱雨乃至四大风轮，所成就的实力的法云，法云是指佛说的啊，是法云，这个雨这个风轮都是智慧所成就的啊，是智慧的风轮，清净的雨轮，是这样成就的。有过去的因，因为过去佛修行的时候回向给一众生，另一众生都能证得无上菩提，普令成就无上果，都能证得菩提，就像那个大雨明红柱，无有处所能容住，像这世界下那个最大的没有一个地方能容受得了的，就是那雨啊，那个水啊，水量之大容受得了的没有。但是呢，这只是这世界将要成就的时候，清净的虚空的风力跟这个世界将成就的时候，清净虚空的大风力，而使容受这个雨量，风跟雨，如来出现呢，也如是，拿着住的大雨的红柱，如来出现的法雨、普雨，充满世界。充满是法界，不是世界。但是这得大量，得能容受得了。如果一切的劣根性、劣业的，他能持受得了吗？他都不能持了。得怎么样才能承受得了呢？清净的广大心。咱们开始讲华严的时候，先讲起心论，大家还记得吗？两年前了，快三年了啊。意思是什么呢？先把心量扩大，清净咱还办不到，因为你要听华严经嘛，华严经不是你那个一般的学法的那种心量说能承受得到了的。说咱们讲大乘起心论呢，
讲信心呢，讲你这个心呢，你得使你这个广大心，还得清净的广大心，不是妄想的广大心。你有清净的广大心，才能容摄得了普语的法语，那个充满法界那个法语啊，无量。那你列意的，你能受持吗？你听听，你脑壳都大了，你也不知道说什么。列意的根性不能持，但是呢，清净广大心它能容受，再大的量它也能容受。就像那个空中住大鱼，空中住大鱼哪来的呀？鱼从何处来呀？无所从来，那下到何地方去呀？也无所去呀。同是空中啊，就是同是你的心。说法者，领受者，已入世啊，也入世。这才叫法界心，容受法界的法。自言而言的，自言入世，普通价，很恰合，很恰当，很充实。如来的实力法语已入世，无去无来无照作，佛本没有说。无有言说，无有动作，没有来，没有去，没有照作。本性为因，菩萨力，一切大心显听众，那大心的众生，他能接受得了。譬若空云住大鱼，就是欲和法合起来，像空中生云下的大雨，住住那就是大雨，一切无能数其底，它没有底啊，怎么数啊？没底你怎么数啊？但是三天大千世界主，大梵天王，大自在天主，他能知道，为说三千自在王，三千大千自在主，具功德力，虚明了，无论你下好多滴，同时顿下，他都能知道好多好多滴。这是拿这个大自在天王说的啊，善习法语已入世，善习是佛，佛的十号之一，善思世间觉呀、啊，就善习法语，佛的法语就像那个大梵天王能知道雨点一样的，而众生不能知道，一切众生莫能彻。文殊语是自在人，在世间自在就是佛啊，自在人，就是佛说的。明知明见入观掌中宝，他看见就像搁手里头看见一个宝贝，譬若空云住大雨，能灭能起也能断，能灭此雨，能生起此雨，也能断此雨。那么断是指什么说呢？是断你的一切疑惑，一切妄想，一切分别。能起智慧，能灭烦恼。这个含义。一切真宝悉能成，三千所有皆分别。说三千世界的所有皆事事物物悉能了之。
能成就一切珍宝。这珍宝形容修道者啊，能成就各种的道业。所以实力的法语能够灭惑起散断诸见，灭一些呢，灭一些迷惑，升起善根，升起善念，把一切知见呢、六十二见呢、邪见等全都断灭。一切自保皆使成啊，众生心要悉分别。这时候众生就快乐了，闻见一切至宝就是佛所说的法，能解决一些众生的贫穷、痛苦、厄难。但是这个呢，是解决众生的呀，所有的障碍烦恼。空中下雨是一味，但是众生所感受的不同。那佛所说的法是一味法，那众生呢，他所领受的呢就不同。但是雨性，下雨的雨性没有分别，它随你的感受不同就有差异了。如来的法语也是这样子，平等的、寂静的、离开分别的。那随所化的众生的根基呀、它不同，有的它取的很少，只证个声闻果，有的他是菩萨，他取的，一般的菩萨的果，像普贤菩萨，像大菩萨，像这十一地的这些大菩萨，他们所取的不同了，所以自然入世，自然入世什么呢？一切法的自然入世，所化的根基种种不同，所以就现出来无边差别相。譬如世界初成时，先成色界的天宫殿，次界欲天次人处，前大坡宫最后成。这世界构成的时候啊，怎么构成的呢？先成这色界诸天，色界十八天，色界十八天的宫殿成了，完了六欲天，欲界诸天，完了再成前大宫啊，前大坡八部鬼神宫殿。说如来出世呢，也入世，掀起无边菩萨行，说华严，这就是掀起无边菩萨行。佛住处成道时候先说的华严，先度大菩萨，大菩萨度完了，华严说完了，是吧？化乐尽灭住缘觉，这才度缘觉声闻，缘觉度完了才度声闻，声闻度完了才度一些大众。诸天初见莲花碎，知佛当生，知佛当初生欢喜。天上他现莲花的碎像，那天人就知道了，佛要行世间，佛要出世间了，他生大欢喜心。水源风力起世间，宫殿三寸皆成立，如来许散大光明，巧别菩萨于其地，散巧给菩萨受记，说母母菩萨等着母叔母叔成佛。所有自轮体皆净啊，佛所言法的法轮是智慧轮，全体都是清净的，个个能开示一切觉悟的方法，这佛法就是觉悟的方法。以下加譬喻说啊，譬如树林一地有，
没有大地怎么有林呢？怎么有树林呢？啊，树林是与大地有的。啊，大地又依着什么有的呢？地以雨水得不换，地轮下的是水轮，水轮之是水，水轮之是地轮。那水轮又依什么呢？水轮依风，风依空啊。水轮底下是风持的，风轮持水轮。那什么又持风轮呢？空轮持风轮，这咱们前头讲过了啊，讲过了。而其虚空无所依呀、啊，虚空有什么持的呢？无所依，无所依。拿这个做比喻，比方什么呢？一切佛法以慈悲，为什么我们经常讲大慈大悲？佛法就是一位诸佛的慈悲心，看众生苦。所以一切佛法就是一直慈悲而生建立的。那诸佛临门菩萨的苦难，以慈悲心才立佛法，才给他说法。说法的目的，就让他立众生。啊，临众生法里头，不是净给他一来就说真如实界啊、法性啊，不会这样子，得有方便善巧。说才说四摄呀、六度啊，苦集灭道四谛啊。那是以慈悲所建立的方便，方便又依什么呢？方便依着智，智又依着慧，这是根本。方便是善巧，慧是善解光明。这个慧啊，是指佛所现的身。是慧身嘛，这佛的无奈智慧的身，又依着什么呢？无所依，无所依。譬如世界即成立，一切众生怀此力，世界从空，空而依着水。随而依着地，然后一个空而依着风，空依风，空啊持着风轮，风轮又持着水轮，水轮持着地轮，就是辗转相成的，那世界成立了，一些众生得到利益了，地水所住的即空居天，那是二住四住。皆蒙依，人跟一切畜生，这一些众生，法王出现也入世，这是普贤菩萨说法的善巧，是先说比喻后说法，或者先说法后说比喻，这是菩萨的善巧难住的。法王出现就是佛出现于世间。也是这样的，一切众生怀其力呀、一切众生都得度。怀其力是一切众生皆得度。要有见闻及行见，悉时消除诸惑恼，或者看见的，或者听到的，或者亲近入佛门受佛法呢，得到的利益不同，或者深或者浅，或者一分钟佛法六根清净，那就得到利益就大了。闻到佛法，有的今生闻到了，仅仅种个善根而已了，
就像我们众位道友都能体会了。对，深的浅的，修的不修的，现在多数的文道佛法想得到什么好处呢？身心健康啊，有病啊，佛菩萨加持啊，让我病快点好啊，做生意求发财啊，干工作的求升官啊，还是世间相，还是世间相。这个所得到的就很少很少，但还要再轮转。真正闻了法的，真正学佛的，不是佛学啊，佛学把它当学问，学佛者，佛怎么做，我怎么做，这叫学佛的。佛学不同，像比丘、比丘尼，就是学佛的，佛怎么做，我怎么做，那个闻法，闻了就要去做，不是听听而已。那做多做少嘛，看自己力量大小了，做深做浅嘛，智慧不等了，善根不一样了，不过是灭除烦恼，断除祸眼，这个是一样的。这要看缘了，缘深缘浅呢。如来出现法无边，世间迷惑不能知，莫能知。我欲开悟住寒食啊，无皮语中说其皮，本来没法解说，没有比喻不上的，说一个比喻，这就是如来出现。如来出现的，说了无边的法，度了无边的众生，但是究竟如来出现，谁又能了解如来出现的法如何呢？法无尽呐，但是世间的众生迷惑不能知。那迷惑不能知，佛的这些弟子了，就是大菩萨，为了让众生开悟，让众生明了，无比日中说其皮啊。这普贤菩萨说，本来没有比喻，说不出来，没有比喻当中的来说比喻，因为比喻跟法不是那么恰合的了，比喻不是法了。因为深的你不知，说点浅显的比喻让你来知。这叫如来为什么出现世间，这一段就讲完了。上来这叫如来出现，如来出现。那如来出现，它有些个四业呀。所谓四业者，就是如来出现的身。那一个一个说吧，如来出现的身，如来出现的头，一事一法，一个一个说。现在是第一个是如来出现的这法，解释完了。现在又来解释，佛子，诸菩萨摩诃萨，应云何见如来应正等觉身呢？说我们要想见佛的等觉身，就是见佛身了。这边见，咱们现在啊，咱们认为佛已经入了涅槃了，见不到了，这是错误的啊！因为这《华严经》不是这样讲的。我们能见到，不但见到，而天天见到，时时你能见到。如来应正等觉身，要见如来应正等觉身。
应该在无量处、无量时、无量身、无量处任何处所、无量时任何时间，你都能见到如来正觉身。那么以下普贤菩萨就来说这个如来的身业。现在那么第一个就是佛子啊，诸菩萨摩诃萨应云何见如来的应正等觉身？应怎么样见呢？下头就说了，佛子，诸菩萨摩诃萨应于无量处见如来身。但是啊，这个指的呀是菩萨摩诃萨呀，不是我们呐。那些个大菩萨，这因为普贤菩萨说是给这些个法会十一地的菩萨呀，还不是十地的菩萨。所以说佛子啊，诸菩萨摩诃萨应当不管什么地方无量处都能见着如来身。这个在咱们呢，不是见呢，信都不信，都天天都见不到，但是见见也不是啊，见着这佛身，这铜像，好像没起作用，也没跟你说法，但是你可给他磕头啊，你每天还要礼拜，你把它当成真的，当成假的，当成假的一个铜啊铜像，你给他磕头干什么？你当然当成真的了，你当成真的那不就是佛身吗？应正等觉身。这个用欲来显这个法，所以普贤菩萨跟这些大菩萨说，你一天在无量处任何处见如来身，处处都有如来身。为什么要这样说呢？何以故？诸菩萨摩诃萨，这是一个与会的大菩萨啊，不应与一法、一事、一身、一果道、一众生见于如来。这样见不是见，应该怎么见呢？应该遍一切处。一草一木，一花一香，一滴水，一个沙石，无处不是如来。遍一切处见如来，悬了哈，真叫悬了。为什么要这样说呀？佛的身有多种了，那好多呢，那说十个吧。一个是法身，一个是智身，智慧的智身啊，一个威势身，一个菩提身，一个庄严身，一个一生身，一个化身，化现的啊，一个利子身，一个福德身，第十是愿身，愿身啊。佛有这么十身，所以大家都知道，咱们说是广大如法界，法界都是佛身，广大无边处。但是调伏的方法，用调伏的方法来见事。是身是调伏众生的行为，调伏众生行为
行为所做的事。身呢有正身，就人身了，还有国度身，还有医生，还有生，还有说话的。说佛的身呢能骗，能骗，那一切处呢那是所骗，所在一切处处所骗的，骗于调伏一切界。赶紧修行时候，在修家行的时候，就调伏你的身心，骗一些世界，乃至还骗众生界。众生身即是佛身，那你每天看见众生吗？众生身即是佛身，这个毅力可深了啊！这毅力可深了，这个得慢慢的去思维，要修想。这种解释呢，因为如来出现的时候，身无量。第一个，周遍十方身，这是一身呐、周遍十方，现无量身。佛有无着无碍身，没有执着、没有障碍的，就是佛身。第二个，普若成仪，普若成仪身，那佛的第三身啊，平等随应，平等随应，没有分别的，这个很难，平等随应。另一个呢，佛有无生，没有形象的潜移身，潜在你的身中，你并不知道。无生潜移，潜藏的潜呢、潜伏，使你受利益，佛有这种身。还有圆回等住身，这个身不容易，圆回等住，等住是平等住一些处。佛的愿力回向的圆满的回向的众生，一切众生身都是佛身，这个咱们一时还不能进入。在普贤菩萨后头还有详细解释啊。无心普应，佛不假作意普应一切众生的感。你有感，佛就有应。而且是普的、普遍的，但是佛没有心，不假作意的。穷寂后尽身呢、佛有一种穷寂后寂，无穷无寂的，没有后寂。永远佛身永远现，穷尽最后，言差一生身，庄严净佛果道，让众生受益。佛果道即是佛身，大家读那个《弥陀经》啊，连那个七宝行树啊、八功德水，全是佛身。那鹦鹉、八哥，所有化身都是佛身。那得严惩，利益众生呢。但是佛的庄严报身，那就严好的大愿身，庄严法身，就是实身，另一实身。还有法身、智身、威势身、菩提身、庄严身、一生身、化身、利慈身、福德身、愿身。佛是这些个，现这些身，
就像那个日光啊出来照现一些世间一样的。嗯，特别是这个有佛的庄严身啊，就是言差一生言好满愿，就是佛的庄严身，庄严身啊，一一毛孔，佛的一一毛孔随好光明，一毛孔中的有无量的好，有无量的光明，都是佛身，都是佛身。这样讲起来呢，如来实身，如果想研究佛的身还很多了，嗯，华严之掌，大家看看那华严之掌有注解，专门讲佛身的。嗯，所以法身呢、智身呢、威势身呢、菩提身呢、庄严身、一生身、化身、力士身、福德身的愿身。嗯，左一个实身，右一个实身，从穷无尽，都是佛的身。尽虚空遍法界，一切色非色错，都是佛的身。就是没有能力见呢，没有能力见。嗯，那我说没，因为没见着佛身，其实佛身呢，我们的周围左右全是佛身。而这种观呐、这种想啊，很不容易了。梦参老和尚，1915年7月13日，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一生学通显密，教通八宗，畅讲华严，力弘地藏，虽蒙雷泄之灾，33载，弘法行志未曾稍歇。于2017年11月27日，在大陆五台山安详示寂，享受103岁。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少龙佛种，缅怀风范。祈愿老和尚早日趁愿再来，慈悯度众，利乐有情。护生协会，丁师佛陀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以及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理念，慈悲置业于2002年成立了中华护生协会，以倡导救护一切众生。尤其时代环境变迁，放生一定要配合政府所宣导的保护生态环境以及物种生存条件等各方配套措施，在放生更要护命的宗旨下，护生协会这几年都采用筹建护生园区的方式来拯救生命，以安养物命的方式来推广、来救护生命。目前，护生园区与宜兰共有4处园区，新北有1处园区，与云嘉南地区有10处。高平地区6处，金门设有1处。护生协会在众生平等、慈悲相待的理念下，所推广的会用有：一、不定期举办各类护生救生活动，以教化世人尊重生命、爱护生命；二、认养清寒学童的活动，筹集清寒子弟助学专款项目，以及提供海外僧协医护经费，带国外僧众寻找护持功德主等行动；三、国内外急难救助以及因生未生胎儿的免费超度登记；四、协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2021年结下的防疫共僧猫发放等。
只要是护持众生、利益众生的善行，都是护生协会所努力的方向。马中插中的，等到他上的事儿开始了，对我说的，酒吧，上说这上这马中插中的，拉中桌的这咱俩在，加班这个可能，看我的啥去，我啥上面天气那么多的，这马中插中的好像。是那天我也说，那个这里这里，我说就不要去他们去，干净的这里，中国就把他们去接到了院子，但我这儿干净的，这里把这里，拉上把他们就讨论干净，讨得到了这里还好了，那种差着那叫干净不的说，上到手干净了，这里这了，我这娘子这里啥家也要的，啥家这个这里。六娃一孙子，六个三家的别个带来了，三家媳妇在这里，老爸的了，怎么叫什么叫的？什么叫的？家里个大人的呢？两个女的了，男生的了，你们哪有的是？这上中村的人呐，家外人嘛叫都有的是，十里的人就往哪有的是？这上中村的人了。大人民的勇敢的叫做的，老了女的，人家也用不上去的都有的是，人家也用上去那是，虽然就我俺们这块了，真的真的，因为这些拿出来民众这边，他觉得的拿出来的话，就我俺们这块了，这里啥出没让我就我这里送个有的是，这农村的这里是女的，啥地方就是个，你们家的美女。这里一些干了叫叫人干了叫，或者什么嘛那什么的，他们啥叫人家送是，那这女的啊，人家也用个男的，你就见过他们些，这不管人说的，这里人家男的用个男的，这把刀的差的要来送，这得了，得了得了得了，这他们些，他们这里马着把的，这毕竟这玩意就嘛子，毕竟这玩意就我讲的了，当地的基本可把男的给找掉了。那个就嘛到了，所以呢，常常到我这儿来。上周村了，这里大部分干活的人干，这他们让人出不来些。再到这里，到马大伯他们就大马大一村了。这是马大伯哪样的？常常来些，夜里打瓜的，这是呢。这是马大伯他们打瓜的，就是去，就过要买让人去吧。这是这里啥家他，这里谁不上周村？六个沙家，哪个哪？这里啊，沙几个家，这里差不多给的哪等人呢？这里另外也是这个这里，这里对了，到中国过来这里，那到中国用的是，到中国过来感染中国的，哪个沙不到，说到了沙出中国用的是，等你那里说过用的，这一起不到的沙几，他们这个哪个地方，他沙出中国地方用的是。去年就到这里，一人马着吧，那咱靠这个去，他就落不了几码的了。定金就往中华去，定金就往，但当地的定金可夸张，一平到了大不上去，搞他去看不拉手吧，这块要的，这他这，出多少经济了？上去各省的老子上去三个月是，对，各省的老子这里多少人都的，这个是控制要的，大的嘛，大几个娘子要的是。大到马达娘子有话的这里，让个社会，晓得理解了这里，马达话大话也不好沟通，就要的是，就是了这里，哈马话他这里在他们十几拉就把的，这里让吃吧，老二个这里，咱们一定就多把的十二层了，这里在他们让你们怎么吃的哩？马达话的老二个这把不一日大话也没。变成形状了，谁吃的粥啊？吃的，再怕就是那啥吃的，别在这马大伯身上马上了吃的，这里看粥啥粥啥，这里提了，头发这里，我们说白话吃的，说白的嘛，说白话吃的，好这是，一日就叫马着吃，他妈多忙一点去，
在马这边打着打着马这边同样都可以的。我三级审讯你同样都你就应该同样都同样都可以的。他第一进去玩多少次算出什么地理他不行干的南京的多少都差的有的。对啊罗威尔这边被他提了可以马大把他们他把这个那么说我打算说哇又不说我们看别的的。人家也用这话心里人家也用这话的兄弟。那就他就随着那么的你说个贼他们那么看着那么可以看着差不多的压起不起。那么说我打算说那么说我打算说人家也用这话心里的你。哇又不说我们看别说我他看恶个的说怕人了。哎，忙嘎嘎啦，看说话，怎么把这这，差点是出不了地，怎么这手气？东莞人家，东莞人安的，这安人的，干了东莞人的话，这个这样的话，人家把这如果送过来，这个出不了地，他就哪怕看完，哪怕啥就不能干完，一日都得要的，一日这都得搞了，哪怕人家送上人的，要的，变成七八拉说，让人的要不要的，别那么说。他那就是做那样，铺当铺的住，当铺的把那个拿走了的，这么说你妈着我的，那才我是杀老鼠鬼们，住当铺的吃老鼠着我的，吃了没有鬼本来，这当然差的这，哪怕上去把那个垃圾吃的有把的，万一把洗的，这拿不上他们垃圾吃的有的，没大不生气，一定有把他们了。吃的有将大的一个七八个，他忙呢，这里啥出不了嘛的。哦，没上出国去，吃不了送，可拉扛就呢。哦，他前面在啥阿的啦，就啥出国，别知道。你这用的这里好多银行，你这里这边大大金，你大的银行这个的，这这里得到手机了，这里没了。我到这六七级，他这里得到忙了，这里逃回来，三级他这里垃圾。你把那把七八的给拆的要来去，你把要不叫我们看呗，这种啥的，哪怕啥就把那拆的要来去。这一点了，阿弥陀阿弥陀，跟哪里哈那哈那红开的了。这啥就等多年等红进去，送的就巴适。本来骨子上我也没问题，再看一点了，谁也没问题，那多年等红进送的就巴适。第三了了，第四，这有的他们就少见的看了。这是叫做什么？阿弥陀，阿弥陀，供着嘞，哈那哈那红牌。这上帝个看了，匆匆的心不要嘞，别那哦，上帝个这个看了这什么？这他妈上帝个也到了这里，马个那马个我马个就这吃的，要几套的？这是叫做什么？就是对这开始了嘞，马多不吃鸡怎么？你们我对的这东西这个要嘞是。女模把的别了个，上出是个当地的一批个那个街头，女模把走的拍戏走个那种叫走了，就把出去就把那说，上把的年纪给整走个要嘞，在那这里在他这，啊，马大把他们打过来的了，这里偷了过来，阿边打过来的，哈那要的他们这就叫做女的呢，这里他们女模把女的了，那他们出版的多啊，这。红袜子、绿袜子、娘袜子，这些裤子就是上中层阶级的，上中层就到南京去打工用的，上中层就是这样用的。这个日子叫做什么？全阿爸说了，阿弥陀阿弥陀，跟着嘞，哈那哈那，阿弥陀，日子叫做什么？全。等你老妈说话，打他那个的阿瓦罗那个的，我们上班了，上班了，好的了。到大姐一定要把他们的这个都做个错吧，我们西班牙的人这都啊，该过该开始线下，开始查看过，开始设备过个在那里，银行机他们这过的，要这他们罗子就三把刀他们就是刚看过了的。哦，嘎松嘎松，老朱家乡卡里姑娘，这东西叫着我，这东西叫着有老师老师，要是他去罗出去三八堂他妈去，我打三八堂他那样，但是你这些东西马上掏空买的，
온 자나 아와로 그때 남아사미다 사파리 나리베 삼바와 삼아야 마마니 들은 선다야 도라리 호우디 그래서 지금 랑 찌레즈라고 그래 사람과 찌레즈의 참아 삼지 요시 내가 참아가 와자 요시 이 칸 니 태민을 로만 로한 참아 저 사초 사 되라고 어 저도 속으로 썼어 왜 잡고 나 되라고 그래 这个他看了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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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
남마 사메다 보다나 자리조데 자비다 사마야소와 돌라타데 나고 원더 와이처 오 티토 카리토스 오 티토 나모 다고 사마토다다 소소가 레미 비지 비게 로지 사제 사마나지 우리 세질 핑고 때문에 말이야 찍다네 대로 싸우는 거 아니지 대로 대비지 못하는데 최선의 사제 탑재가 뭐가 뭐가 순남들 로또 싸우지 못하더니 나파다냐 봐요 대비지 못하고 아니지 로브를 천남 차도 직공지 탑재라 그것도 롱조지 아니지 대비지 못하다 취지 이제 떠나대요 이제 그것도 로브를 천남이면 이제 니어버리지 그것도 저도 상어 사제지 사제들이 라비에 가다 저렇게 초파여지 라비에 라우터 라미터스 라우터 베드네 초다 초디 지용을 로주 저든 라는 상어라 라우 로주 바게데 다지 지용을 다고 니보 이용을 베로 도보치 보세요나 도보치 보테게 야가 메도 방보요 도보테게 오 야가 이용의 정신을 내가 제거를 이래 이제 쪽 바람에 채로 이듬해서 라가 나와라 로주 바나지 다지 이듬에 봐 로주야 요래지 때도 주바람 없어지 뭐 잡아 대다지 너 라도 로주 바 취지 이제 또데 이제 이마저 배 이제 이마저 배 이제 봐도 로버트 어저 로버트 그 잘한 상도 요래 제 주바에 뭐 하고니 그리지 이듬에 봐 가래셔 그리 좋다 주지 살게 니지 산 니지 산들이 Nisa mebe ishi jeedele, tiri chik tang tana thale deyate. Ro chik tomaatele, oo, niyo maarichi. Sende chik tibo kono sanji sende niyo maarichi. Ni mewa tira tiri tomaa rochi, ro chik tomaatele. Aan paal mabo tira, chode chik mato yo maarichi, ya. Oo, chode chik mo yato chibo yori tabe te naje. Tomaa rochi, chode chik mato yo maarichi. Rochik tama, oh, jantso nakar tinta chapa, kasa kar yori, petu tana, kasa chui jaya, soso nani chibata, tira soba tata, tama chokisire, tama yori, yola, tama rochik, rochik tama, te yako hako kore, te hako te kare, chuji jito, jiri da, yi matok, matok paasong, tari tira, dago samba to da, tam, satok sen, te vichi basa tata, sanji tamche kateri, 我做个菜没个啥吧的，你这去年就到这了，东大门门一买这把，上街去的你买这把，这个，实际就把啥子去年就到了，到跑完了呢，去把让你个找过去，跑完了呢，去把他身边那个陪伴是多那干啥啥吧，我这那他这叫了，你这看的把那个托盘嘛就去他们那过用了去，哦，托过用了去，对不对？ 나도 하자 같이 보지 좀다 빼야 보이 내 시선은 들리 들리 밀어 들리지 마이 제일 센서 나 하루 자주 좀다 들리